香港中文大学是香港最具创新力的大学，也是香港第一家在粤港澳大湾区全方位发展产学研的大学。国家近年大力支持大湾区发展，《十四五规划纲要》的港澳专章明确支持高品质建设粤港澳大湾区，港中大将以区内的产学研设施共同推动建立国际科技创新中心。香港中文大学以结合传统与现代，融汇中国与西方为志，以丰厚的中华历史文化为傲，对我国潜力无穷的现代发展充满信心。港中大早在2006年便开始了聚焦内地发展的良好机遇，十多年来承蒙多个内地部门及中央对我们的信任和支援，港中大在大湾区的发展日趋蓬勃，让我们能按照与大湾区城市资源分享、优势互补、互利共赢的原则，积极地融入国家未来发展的大事。港中大积极与大湾区各城市和地区加强协作，包括与东莞、罗湖、前海等签署合作协定和备忘录，共同推进科研、创业、人才培育，携手打造具有全球影响力的科技、人才和产业创新高地。2021年，港中大于大湾区发展15周年，举办粤港澳大湾区发展论坛及发展成果研讨会，会上签署多份新的战略合作协定，进一步巩固港中大在大湾区创新科技的地位。承先启后，继往开来，港中大担当了大湾区创新驱动、改革引领的桥梁，在基础科研、人才培养、创新创业取得了丰硕成果。我们将坚持为科技服务，为创新服务，为学术素质服务，为推动大湾区的新时代发展做出更大贡献。香港中文大学，共建大湾区，携手创未来。